这个工作单位啊，社保信息和你的报名信息不一致，不能注册，哎，通通这些都会影响到大家。所以大家对这个考试啊，首先我们要做到心中有数啊，只有把政策了解的非常的清楚的情况下再去考试，这样子的话我们不会做无用功。所以这方面啊，大家要注意，尤其是2018年以后的考生，大家要特别要注意政策的一些变化，因为这个政策的一些影响已经在2016年、2017年已经显现出来了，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这点。第一个知识就是关于证书的一个地位，啊，整个建筑师考试的一种定位，这一定是我们国家在建筑行业首推的一个，整个建筑行业国家大力推行的一种制度啊。所以这种考试制度绝对不会有取消停考的那一个，取消没有可能，也许啊影响较大的情况可能会有暂停考试制度，但是一般不会轻易的去暂停。哎，所以首先第一点，大家要对政策要了解，就是说这个考试制度一直还会推行下去，也就是我们这个建造师目前是建筑行业第一品牌的考试，就是第一大型的考试啊，整个参考的人数在百万左右，啊，上百万，100万人左右，都针对的是一级啊，那就不算二级了，所以这么大的一个参考比例的人数，所以这个考试对我们国家是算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考试的。所以说首先那它的制度，所以我们国家出台的职业资格考试目录里头明确的将建造师、建筑师、造价师都给它明显的列到了这个范围之内啊，这个职业目录里头去，所以它是有法律依据的，这是第一个啊，大家要找。那么第二个，我们现在的这个证书，国家提倡的一种就是淡化企业资质，强化个人职业，这个大家应该在最近的两年应该深有体会啊。就是我们在这之前的话，我们更强调的是企业的资质，而对个人资质要求不是很高，所以说会导致一种什么现象，就大家知道，就是挂靠现象，哎，证书的挂靠也叫熊猪啊，官方的俗语叫熊猪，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其实就是我们这个过分的强调了企业资质了，你要达到一个什么样的资质等级，你必须具有多少个证书，没有就不行。所以说我们以前是这么一种思路啊，但是后来发现这种思路确实是不对的，我的证书的目的并不是为了养啊，为了强化资质的需要，有没有这个证书，企业的资质没有影响，企业的能力没有提升，所以更主要的是工程是人来干的，对不对，哎，任何一个工程都是由人来进行的，说对人的要求才是关键的。哎，所以说我们从2016年开始就改变了这种模式了啊，所以现在主要强化个人的职业了。既然强化个人职业，那么好了，就是要求你项目的相关的负责人必须有获得证书的人员担任，而且要求你持证上岗。哎，最近这两年，全国各地明察暗访都在进行持证上岗的一个检查和监督，好多省那大家通过各种媒体也曝光了许多有问题的建造证书，该取消的取消，该注销的注销，该处理的处理，其实这就是加大了它的监察和监督的力度，那么就是要落实这个持证上岗啊。那么这样子的话，使得我们整个证书的需求进一步加大。啊，大家现在也可能市场上有这么一种怪异的现象，就是我们叫什么执行经理和我们叫做一种叫做执行经理、项目经理，一种是执行经理，一种就是挂靠经理。执行经理其实就是真正的经理，还有一种就是挂靠证书的，到现场来
坐班，那应付各种检查的，需要你出面的时候你出面，但是证书是挂的你的证书，你需要应付各种检查各种备案啊，但是具体的项目的组织管理你一般不参与，所以有执行经理的执行进行，这是一种过渡现象。也就是为什么有这样的，就是有些项目的项目经理确实很难拿到这个证书啊，这就是说我们建立这个证书更加向个人职业去进行推进啊，这是一个思路啊。那么也就是慢慢的我们要变得成挂靠证书变成雇佣关系了，就是以后这个挂靠啊，大家也现在发现这个证书的挂靠的价格应该是一路下跌，甚至要是一种拦腰式的啊，拦腰式的一种下跌。那么但是这个证书是不是就没用了，或者含金量就不高了？哎，恰恰相反，它含金量更高了。什么地方放到项目上使用啊，放到项目上来使用啊，这也是一个，这就是我们国家的一个整个对建筑行业的一个管理的一个导向的改变啊，导致我们证书的一种影响。那么第三个，我们现在国家要加强对建造师证书的管理啊，成立了一个专门叫造字建造师注册协会，因为我们整个这个证书的量是很大的啊，全国的证书的量以建和二建加起来量相当的大，哎，所以必须要有严格的科学的管理制度。所以我们现在建造师，尤其是一级建造师证书，基本上地方是没办法插手的，全部要上升到国家统一的一个库里头来进行管理，这样子可以减少人为的一些因素的干扰啊，减少各地方的话地方保护的一些情况。对，那么这样子的话使得证书就会将来尽量变成一种动态管理，和你的职业诚信将来要挂钩啊，职业诚信啊将来要挂钩的啊。说这个证书不是说我考取了以后终身有效，在某个环节做不好可能会受到一定的处罚啊，这个协会会给大家一个相应的一些管理办法。第四个，我们大概啊看一下我们现在推行的叫做质量责任终身负责制，就是产品的建筑产品的项目啊，它的质量具有特殊性，所以说我们作为参与方要对整个建筑产品的从立项、勘察、设计、施工、监理全过程实行终身责任负责，这进一步的提升了我们整个啊证书的需求和含金量。那么大家想想呀，风险那么大，如果你的待遇不好你愿意去干吗？很显然我们说这个风险和利益是共存的，风险大利益才会高，我让你对这个质量有终身负责啊，那你不给我一定的代价，不能让我达到一定的满意程度，我还不一定做这个项目，对不对？因为不像以前做完就完事儿了，没人记录你，现在的话都要求建立永久的赔免制度啊，那么所以说你有些人员你就只能去退出市场啊，我不能在这市场干了，使得整个证书的刚性需求进一步增大。那么我们2017年国家还出台了一个更加苛刻要求的一个文件，就是项目的，我们现在要求你企业的技术负责人、项目负责人、项目技术负责人这三类人员必须由建造师证书的人员来担任，否则的话都是违规的。我们最早的时候只是要求这一类人必须有建造师证书，那么现在范围扩大了啊，建造师的持证上岗的范围在加大了，那么一加大以后整个缺口进一步的加强，哎，所以大家从业的人员啊，你们从业的只要是想在建筑行业从业的，大家想你搞施工嘛，那你肯定得有所追求，你不能说我一辈子就搞个技术员就行，普通的技术人员就可以，那不可能的，对不对？随着你的整个工程经验的积累，随着你处理问题能力的提升啊，随着当然资历和阅历的提升，那到一定年到一定程度是要有上升的空间的呀。但是如果说你没有这些东西想提升你也没办法，对不对？想提升大家也没办法，所以说对于年轻的尤其是90后的啊，包括85后的这些在我们建筑行业从业的年轻人，证书对你们很重要，将来是你
职场提升的一个主重要的一项工具。你没有这个东西就没办法提升你，所以大家要想这行业继续提升，证书必不可少，这一定程度上啊比你那个毕业证书都重要。有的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搞工程的人不一定非常的看重你的毕业证书，更主要看重你的是工作经历、工作经验。那么这个就是这些东西，这些东西这叫硬杠子，这是政策的东西，谁也没办法去掩盖，或者谁也没办法去弱化它。所以说你必须得有这样的证书。那所以大家看，为什么我们说这个考试市场这么火爆，这与这种政策的导向有很大的关系。那么如果是哪天说不需要了，那这个市场马上就冷却下来。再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四库一平台建设对整个建造史的影响。国家已经啊建立四库一平台，有些已经开始运行，开始完善啊，基本上完善。因为包括企业库、人员库、项目库、信息库，这就是我们说的四库。现在企业库、项目库、信用库这些全部已经建立了，全部已经建立了啊。我们的从业人员的人员库还没有完全的对外开放，其他的三个库都已经建立了。所以说我现在企业进行资质考核的时候，不需要说先提供什么资质信用，我只需要在你企业库里头填写相关的信息就可以了。项目库，你承揽的项目，你的业绩怎么来考核，就是从你项目库里头来调取啊，从你项目库里头来调取。项目库里头填写的信息一定是真实的。再有就是你的信用等级，企业有没有违规行为，有没有不良记录，信息库都可以查阅到。那我们现阶段正在完善人员库，哎，这个人员库主要就针对我们的职业人员啊，那就是我们建造室人员。我们将来获得证书以后会形成一个统一的人员库，这个人员库的话，输入你的证书证号可以查到你的相关信息，职业单位、学历啊、信用情况、职业情况都查得很清楚。哎，所以这对我们整个，也就是我们现在的证书考试一定要放在阳光之下，考试、注册、职业都是这样子。所以这种情况下啊，对我们整个的要求就更高了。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还有一个叫平台，叫全国的什么，哎，人才，还有一个就是人社的社保平台啊，这个社保平台，这个社保平台目前还没有形成全国统一的，所以说这也是大家还可以去投机的一个，就是说是现阶段我们可能每个省自己的社保平台已经建立了，但是全国的平台还没有完全的搭建起来。所以说如果你是一个河北的考生，你的证书可能去河南去挂考是查不出来重复的，哎，但是很快可能就不行了。那一旦你全部上网以后，网络一连接，社保号是唯一的，所以这样子的话会对我们的考生也造成影响。那么也就是说这种对大家就是说我们现在市场就是大家不具备条件的人啊，哎，就是违规获得证书的人员我们要小心了。这个将来你的注册将来可能会比较困难，这个会使得一部分人不再参加考试了啊。我们这个整个一建造师考试高峰的时候，最高峰的时候是2013-14年的时候，那么参考人数在150-160万左右。但是这两年2016-2017年啊，逐渐的在下降，逐渐的有下调。为什么下调？就是有些人就不再考了，因为他不具备参考资格、专业不、年龄、社保等等。这你的话啊，这样子你考过以后就注册不了，哎，所以这个将来都会影响到大家。所以说这样子，哎，给广大考生提个信息，一种信息就是大家要首先要决策我考还是不考。这个决定大家考还是不考，不是说从这个技术角度讲我能不能考过，而是从法律层面上，考过你具备不具备考的资格。第二就是你考过了以后能不能很好的注册，第三个考过了以后对自己有多大的用处，你一定要衡量这个啊，大家一定要做一个决策。
那么所以说有些小型机构啊，给大家包办所有的手续，你也能报名，你也能考试，甚至于他也能给你领上证书，但是你可能在注册的时候就有问题了，注册他就给你包办不了了。所以大家要注意这些问题啊，注意这些问题，不要自己花了很大的力气努力了考了，考过了最后没办法注册，影响大家。但是大家如果说是从业的，你就在这个行业里头干，或者是将来准备在这个行业干的人，那你必须得考这个证书，你没有这个证书，你的社会价值是没办法很好的去体现的，你的职场的提升是很慢的。那当然说最后直观的影响就是你的待遇是会很差的。那大家想，我们搞不管从事什么行业，我们肯定要考虑待遇啊，对不对？简单的通俗的一点啊，那就是挣钱多少呀。那有挣的和没挣的，挣的钱肯定就不一样。你看我了解到的一些企业啊，现在对考过证书给了很大的奖励，有的企业考过一次奖3万5万，有的是，有的企业考过了以后工资一年增长啊，一个月增加1-2千块钱的工资，年年都给你增加。还有的考过了证书优先考虑从事项目经理，你看这些条件的话都是非常好的，对不对？说这都是说明考过证书对大家是非常有帮助的。那所以大家85后的90后的这些年轻的土木工程的技术人员啊，你们一定要去考取证书。年龄大的吧，也许可能机会相对少了，我们不一定努力，年轻人一定要努力，行业现在就是这样子一个特点啊，大家越努力证书获得越多，你可能提升的空间也越大。当然有的人说那当不当项目经理领导说了算，是有这种情况，但是领导说了算他也不能违背政策呀。那领导让他的小舅子去当项目经理，这小舅子没证书那怎么办？查出来，一旦查出来以后现在的处罚非常大。所以这种情况下，那我们还是去很老老实实去先具备自己的条件啊。那么能不能当项目经理，能不能提高一个很高的职，这个是有好多未应的，但是我们先具备了自身的条件，我们先考虑自身的条件具备啊。所以这就是一个政策导向啊，通过政策导向就是让大家尽快的熟悉这个考试的一个政策法规啊，大家做出一个比较科学合理的一个考试决策，我到底考还是不考啊，注意一下这个。那我们下来看一下第三个内容，2017年建筑工程管理与实务的考试难度的一个，给大家简单的啊，站在一个老师的角度啊，我给大家来看看这17年的考题。